欢迎收看 Hello Radio 系列使用教程。本期视频将为您介绍 V16遥控器如何设置拨感语音。我们先将遥控器开机，按下 MDL 键，用配置键翻页或直接点击上面的图标，进入特殊功能设置界面。点击下面的加号，选择序号，添加新功能。在第一个选项里，我们拨动需要设置的对应语音拨感。识别后点击确定，在功能选项里找到播放音频文件或者声音，之后点开数值文件夹图标，选择您需要播放的对应声音，点击下面的启用。此时拨动刚刚设置的拨感，就能听到已设置好的语音。如果您需要更多的中文语音库，比如我们 Hello Radio 专属开源语音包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下一期我们将推出如何制作开源系统语音包，完美的使用在我们的遥控器上。感谢您的观看。